我不知道你有没有遇到过这种问题，比如说你在 4S 店买完一辆车，出了问题，某些零配件出了质量问题，你去维修的时候，明明是质量问题，可是 4S 店它偏偏给你推卸责任，告诉你说是你人为的。我就亲身赶上过，去年我也发过视频，是有一辆我有辆车，大灯刚1年的车，大灯里边都是水汽，都可以说不是水汽了，已经有水珠了。已经去维修的时候 4S 店告诉我这个是人为的，然后用很多种方式推卸责任。幸亏咱们多少的懂一些，我说你如果说把这个大灯给我搞成这样，你人为的情况下你给我搞成这样，这辆车我送给你。结果当时我跟他杠在那儿，僵在那儿，现场给我拆卸大灯，打开以后里边有灰尘，大灯漏气，给我换新的了。我要是不懂呢，这钱我就得自己花，一个大灯好几万。这种问题我不知道你们遇到过没有啊？就是说 4S 店推卸责任，明明应该给你免费的更换配件保修的东西，他不给你保。为什么说这个问题呢？因为刚才我接到一个电话，老铁向我咨询平行进口车的售后问题，就是以后的保养维修怎么办。这个问题提得好，这也是之前我忽略掉的问题，一直没有讲过，直播的时候讲过，视频没发过。今天咱们再说一下平行进口车的售后的问题。咱们在 4S 店买车呢，一般都送你们整车质保，3年6万公里或5年多少公里的，对吧？免费赠送的。其实人家的销售模式就是捆绑销售模式，说是赠送你的，其实保养的这些费用已经收完钱了。而平行进口车自从去年开始，国家规定必须享受国家的3包和整车质保服务，但是你得花钱买，你不买连发票都开不出来，国家规定。你感觉哦，这个还得我自己花钱买，其实你 4S 店呢也是你自己花钱买，一个道理，只是这个在表面上。但是平行进口车的3包，它的灵活度特别高。如果说有一天你的车某一个零配件出了质量问题，你去维修，按道理来讲，这个东西应该去修，不应该更换配件，但是我就想换一个原厂配件。如果说换在 4S 店的车，肯定不给你换。那么你平行进口，你不是在他那买的，你就可以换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是给 4S 店去送钱了，虽然这个钱是保险公司出，你也是给他送钱了，对不对？那么你跟着 4S 店的协商说，哥，我这个配件我不想修，我要换一个，他会配合你的，因为保险公司的人啊去看了以后，他们会配合你啊，这个就是坏了啊，必须得换掉，对不对？灵活度特别高。而且现在就是说这个保养维修的问题，我再给你们提个醒啊，保养肯定是你得自己花钱，你前期在没有出保的情况下，3年6万公里之前，你尽可能的去有保养记录的大的 4S 店或者是保险公司指定的维修去维修保养，去保养。万一你去小店保养以后出了质量问题，有些人会推卸责任，不给你保修，懂我的意思吧？所以说在前期一定要去正规的 4S 店或保险公司指定的维修站去保养。老铁们懂了吗？